立法院新会期已经开议，行政院罗列40多项优先法案，除了外界关注的同性婚姻专法、提高酒驾刑度法案、高官退将附录管制，行政院也准备提出强台、保台的经济法案。政院发言人古拉斯 Colas Yotaka 表示，今将由行政院副院长陈其迈、民进党团总召柯建铭主持行政立法汇报，将敲定本会期优先法案。古拉斯表示，本会期优先法案大致分为强台、保台两大主轴，强台只拼经济相关法案，例如为因应美中贸易战增加台商回台投资诱因，将提出产业创新条例修正案、营业秘密法修正案、国防产业发展条例草案等，也有针对外国人投资条例修正草案、华侨回国投资条例修正案。其中营业秘密法修正案目前已有绿委郑运鹏所提版本复委，若修法通过，检察官在侦查营业秘密案件若认为有必要时，得核发侦查保密令，防止营业秘密外泄给大陆，若违反侦查内容保密令，也新增可处3年以下有期徒刑、拘役或并科100万元以下罚金。古拉斯也表示，保台法案则有国家机密保护法修正草案、台湾地区与大陆地区人民关系条例。现行两岸人民关系条例规定，政务人员、县市长、涉机密人员离职3年内不得赴大陆，但可向原服务机构申请删减。绿营认为形成退将高官附录巧门，修法版本则是将涉机密的公务员管制至少3年，高官将领则是15年。此外，因应大陆去年开始发放居住证，陆委会曾提出将有修法对案，如领证者有申报必要且不能参选担任立委、县市长，届时也将提出两岸人民关系条例修法版本。古拉斯说，政院的优先法案约40案，但仍需等周一与立法院执政党团委员讨论后才会最后定案。行政立法政策协调汇报将于今中午于行政院举行。中国时报。